Hello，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大家下午好呀！今天是2024年的元月十二号，今天的温度呢，1到17摄氏度，整整16度的温差呀，还是个大晴天，这样的气温好适合肉肉们上色啊。对，温差15度左右就是超级适合肉肉们上色的，这个时候应该把肉肉们拿出来多多晒太阳，最好是露养啊。我今天中午吃过中饭啊。一直忙到现在，现在是下午快3点钟了，然后再给肉肉们上盆。你们还记得我上次开箱的时候，就是开的是这个白胖子，然后还有这个有印象吧？这个是白饺子皮，然后还有一颗什么来着？还有一个这个，我一会儿带你们细细的看啊，先跟你们聊聊天。对，我上次开箱到现在今天才上盆，应该有1个星期都过去了。为什么肉肉们一直没有上盆啊？期间还碰到就是-3度这样的低温，然后这些肉肉呢没有上盆的，直接就架在空盆上，夜里就上面盖一层薄薄的毛毯，其实是不要紧的。但是你们都知道我是很心急的，一般今天到我今天就会上盆，为什么我能熬这么久？给大家说说里面的小故事啊，对，也让大家了解一下我的这种心情的起伏啊。其实我也是一个有性格，我也是有脾气的人。因为我院子里面用土用得多嘛，然后土都用完了，所以我就是在网上买了土啊、颗粒啊，就是我回来是自己配的。就是我今天要稍微不算是吐槽，我要说一下这个快递的问题。你们都知道，就是我住的这个小区啊，这边应该是别墅区，然后平时这个院门都是开着的，就是都是不锁的。我平时我自己用的东西，都会送到家里。那些快递都知道的，然后打开这个铁门往地上一放就可以了。大多数我买的比较重的东西，比如说像颗粒土啊、花盆啊什么的，包括有的像肉肉啊，大多数是发顺丰的，我都会寄到家里。然后我的公司呢，就是我平时直播的店，其实就在我小区外面，它是我小区的一个店面房，大多数店里的东西嘛都是寄到店里去的。还有一些有的时候一些肉肉啊，不是特别大的，不走物流的，比如说一颗两颗的，我也会寄到店里。这样的话，我就是省得快递呢，就是往我家里送。我觉得快递他们也挺辛苦的，挺麻烦的嘛。送到我店里，我每天直播，我晚上我就带回来了，一般是这样的情况。但是我也得说一下，就是有几家快递其实是很好的，顺丰就不用说了，还有就是京东，我觉得京东也非常好，就是他们那些送货的小哥啊，就是还挺为这种客户着想的。像一般我有的时候寄到店里的东西，比如说是我家里用的，比如说像多肉啊，对吧，他们看到比如说里面写的是植物，他们一般会帮我直接就是放到我家这个院子门口，我寄到店里的他们也帮我送到家里。还有一些就是我要求必须送货上门的，比如说像颗粒土啊那些东西比较重的，我还要表扬一下，就是一个就不是很大的那种快递，我们这边叫极兔。对，我就是发现极兔也很好，他每次我说必须送到家里的时候，他都是帮我送到院子里的。但是我这次我为什么一直都没有中这个多肉，是因为有一家快递，我每次备注送到家里的时候，因为都是蛮重的东西，他每次都帮我放在驿站，我上面写的清清楚楚的备注就是不要放驿站，必须送到院子里。但是我发现我每次备注了以后，就是同一家快递，不是一次两次啊，是每次都是他依然给我扔在驿站里。驿站离我这边好远，我这边是小区的南门，我住在南门附近，驿站我们小区很大，驿站在北门附近。然后每次我要去拿东西的话，我必须要开车去拿，还有就是那个地方停车很不方便，因为它刚好在北门旁边，就是进口处全是车，有很多车，私家车都是从北门进的嘛，还有那边还有很多的就是停车的车位啊什么都在那里，所以每次拿快递特别不方便。我能够自己拿的我都会寄到店里我自己拿回来，我不能够自己拿的我才会寄到家里。对，所以就那家快递他一直给我送到驿站，就往那一扔。然后这次我也火了，我也生气了，为什么别的快递都能给我送到家里，有的时候不要我说他们都会送到家里的，对吧？就这家快递我真的是火死了。其实不止一家，是2家，我不想点那个快递的名字嘛，我觉得也不大好。反正有2家快递还都是还蛮知名的快递，就是大家都用的快递，他每次都帮我就是扔在驿站，然后每次要开车去拿，备注也没用。所以我这次我索性我就不拿，
他给我送到驿站去了以后，我就放在那边，我就开始通知商家，我说我备注栏，我说为什么不送货上门？我上面写了，如果不送货上门的话，我就拒收的。结果商家也很积极的配合我嘛，然后通知了快递好几次，我反正跟商家就是沟通了3次，商家每次至少在我面前还算是积极解决，他也给我看了就是催派的啊那样的消息，他的确去做了。但是这家快递在隔了2天以后，我已经催了第3次以后，他才给我送到家里，而且已经是过去好几天了。所以我这些肉肉放到现在，今天才中。我今天就想跟大家聊一聊快递的事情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碰到过这样的事情啊？是不是也是很让大家困扰的？其实，如果不是很麻烦的事情，我们也不愿意，就是弄得不大愉快嘛。其实我也是很好说话的人，但这次我真的生气了。我觉得我说的话，我备注的等于没备注，一点用都没有。别人能做到的事情，为什么他们做不到？哎，我今天就吐槽一下，因为我真的很生气。我就觉得我这次啊，我坚持了，我下次我相信他，应该会知道了吧？下次我再这样子的话，再发到他们家的快递的话，我看看他是不是还帮我扔在驿站里。哎，好了，反正这个事情已经解决了，也不是什么大事，就是挺闹心的。对，然后我今天给大家看一下我刚刚上盆的几盆肉肉吧。现在这边，你们看一大片肉肉，有一些是新上盆的，有一些就是老的。新上盆的这边有一颗呢，这个是大的白的饺子皮，我给它用了一个超大的盆，这个盆有30口径那么大，因为这个底下有崽，对，有半边的崽，然后我还把我自己的一颗小的白饺子皮，我把它塞在里了，省我一个盆，本来它也正好大一个盆，就是这个头，把外面的叶片剥剥，把它给塞在里了，啊，这个是好大的一颗白饺子皮，我配土现在大概都是50%到60%的颗粒。估计就是一半一半的，可以让它长得肥一点、大一点。这个东西不怕长大嘛，反正它是白色的，叶片卷卷的。我发现这个东西不能够颗粒太重，颗粒太重的话会越长越小，会不好看。所以我这次就给它颗粒稍微轻一点。啊，这个是我的大的白饺子皮，超大的，这颗买下来才100把块钱，所以现在很划算。喜欢这个品种的小伙伴们可以去冲。然后再给你们看一下这颗，这颗是，就是老龄啦。这个就我上次开箱的时候，我说我实在看不出来它哪里好看，它为什么要这么贵？这个品种现在好贵啊！然后我拍了那个视频以后，就是卖这个多肉给我的，那个小姐姐，她也看到我的视频了，她还专门跟我发消息，她说这个品种养好了以后会很好看，然后现在因为是没有状态嘛，而且它很容易长大的那种，这个底下这么多的崽是一个手捧，她让我用稍微大一点的盆，不要用太小的盆。所以我给它找了一个这个高塔的盆，先这样种着。我估计这个盆口以后还会显小，到时候再移吧。我现在实在不想把它种在24口径的，我不想把它种在这个盆里，因为我好多这样的盆，盆口24比这个口径要大，但现在这个太小了，而且这一大坨放在那个矮盆里，我觉得不好看，所以我现在就把它种在这个盆里了，反正还有点空间让它长长的。以后实在不行的话，我再换盆。我到现在还是没有觉得它好看，真心话。我觉得太一般了，这个就是现在很火的劳龄，期待我能够把它养漂亮一点。然后这边来，这边这颗是白胖子，带锥花的白胖子，我的第三颗白胖子，没有用太大的盆来种，因为我其他几盆都是比较大的盆，我这盆用小盆来控一控，这个型很好看，我很喜欢这盆，虽然不大啊，灌幅不大，你看这边有个锥，然后旁边像手捧，然后现在有红尖尖，挺好看的。种好了以后可以放在这边让它上色。还有一颗，我又养了一颗昂斯诺，今天刚到的，一起把它给种了。这边有个全景头，然后其他这边有一个副轮，都是大头的，看到没有？这边一个副轮的头，副轮景，头还挺大的这颗，然后底下有一个全景。但是我告诉你们啊，全景头不能动。前几天就是特别低温的那几天，零下7、8度，我盖了毛毯，然后又盖了那个塑料两层薄膜的，我发现我有的全景头冻坏了，有2盆，但不是昂斯诺，一盆是橙子，还有一盆是那个，梦幻玫瑰，那个全景的，冻坏了几个头，所以这个头不能动，天冷一定要拿进去。好了，小伙伴们，那今天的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啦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喽。